大家好，我是 Trisha， 欢迎收听安博足球快讯。周末精算数据话你知，英超篇。本轮英超好戏连场，接住落嚟将为广大球迷送上其中三场焦点赛事嘅数据分析。2021年1月17日星期日凌晨1:30，富咸对车路士。富咸深陷和局怪圈。雖然富咸在英格蘭足總杯第三圈加時涉險過關，但是他們過去六仗的各項賽事全部遭到和局，其中聯賽已經超過一個月沒有贏球。富咸往績好輸蝕，在英超的歷史上面，富咸和車路士總共交手28次，結果富咸呢只是贏過1場球，輸球的次數呢就達到17次那麼多，其中雙方近5次交手裏面，富咸全部都是輸球的，當中有4場的比賽平均每場是輸2球。林伯特帥位岌岌可危需自救。林伯特執教車路士至今，他在英超中每場平均只是攞得 1.67 分，是阿巴莫域治時代所有主帥裏面得分最低的。车路士近6轮联赛只系得1勝1和4負，林伯特已经面临被人炒鱿鱼的边缘。咁喺战果预测方面啦，咁估计富咸咧会1-3不敌车路士。澳门睇英超，梗系睇 M 直播，即刻喺手机下载，随时有波睇，最平只系15蚊咋。